不是，你不要误会啊，反正不是你想那样。我昨天只是喝多了而已。这是你的私人生活，不必跟我解释。嘉诚，我跟易总之间真的什么都没有，你千万不要误会了。师姐，我没有想多，也没有误会，我只是希望你能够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你是不是真的一直都很讨厌我？看到我就很烦我。我知道你跟小静师姐马上就要结婚了，虽然我心里有100个不愿意和不舒服，可是我还是逼迫着自己一定要去祝福你，因为我答应过我自己，我不能去阻挠你的幸福，我一定要永远在你的身边支持你和支持你的梦想。请你无论如何不要再说出祝福我的话，好不好？因为我的未来，我的幸福只有你一个人。可是显然现在我的幸福根本就与你无关，所以我可以祝福你，但请你不要祝福我，你听见了没有？易总，师姐这姑娘挺特别的，的确有点不一样。有些东西一旦错过了就回不来了。走吧，我们聊聊工作。喂，你怎么才接电话？你快点给我过来！我找到李亨利了，地址一会儿发给你。生存还是毁灭？说到这一句的时候呢，这是一个问题。漠然隐忍在生活中猛烈的毒箭之下，亦或是奋力反抗，你再把这个挪一下。人生无涯的苦难。这2种行为，文文，哪一个更为高贵呢？你怎么才来？停！这里可以。你找到李亨利了？行，好，演示一次给你看啊。对齐了。哎，对齐了。生存还是毁灭？这是一个问题。漠然隐忍，在生活中猛烈的毒箭之下，亦或是奋力抵抗，人生无涯的苦难，这2种行为，哪一个更为高贵呢？这演的是什么呀？死了，哈姆雷特穿越到现代的英国，什么都完了，遇到一段艳遇，从此改变人生的故事。我们心头的创痛和无数血肉之躯所避免不了的打击。哦，一会儿彩排结束的时候，你把李亨利约到附近的 Moto 咖啡馆，我在那里等他。我跟他说是你要约他吗？不要。求之不得的结局。要是他知道是我约他，他一定不会来的。那我应该怎么约他比较好？你不能动脑子好好想想吗？这点小事还用我教你？好了 ，OK， 再来一遍。生存还是毁灭？李亨利不是说不来吗？喂，小姐。俏，哎，你知道吗？赵文文和李亨利见面了。真的吗？
当然是真的了，我就在外面看着他俩呢。我当时真的找不到你，文文。什么叫找不到我？电话也不接是吗？地址也换了是吗？哎，不对啊，我竟然看到有一个人在偷拍赵文文和李亨利，全身黑色，黑帽子、黑衣服、黑鞋子，穿得跟个黑衣侠一样。哎，你说，不会是有人想绑架赵文文吧？她可是富二代白富美耶。不知道。赵文文，你现在就像个疯子！啊！李亨利，哎，你等一下，我先不跟你说了啊。小姐，你，文文，文文，文文，快点打120！哦，文文。老天保佑，可千万别出什么事儿，不然易佩肯定不会放过我的。医生，赵文文怎么样了？她为什么会突然晕倒？别紧张，不是什么大事儿，是孕期常见的贫血。孕妇，妊娠期血容量增加，血液会被稀释，所以呢，胎儿会摄取母体中的血，因此才会产生这种贫血的状态。你是说赵文文她怀孕了？是啊，一般怀孕3个月以后就需要开始补铁，不然就容易贫血。提醒孕妇她情绪不要激动起伏，不然容易产生晕厥。不对啊，她不可能怀孕啊。这个我不清楚，你还要问你朋友自己。好，谢谢。天哪，赵文文怀孕了！告诉我这不是真的，怎么这事儿被我给赶上了呢？怎么那么笨呢？又不是没有怀孕过，竟然连孕吐都没有发现。赵文文不会不知道。我到底要不要告诉易佩？可万一这个孩子……被吓着了。你应该去照照镜子，看看你现在的脸色有多难看。你都已经知道了。那易总知不知道呀？要不要我现在给他打个电话，让他过来陪你？你不会真那么天真，以为这孩子是易配的吧？你不怕你告诉他，他一发飙把你给开了？难道是李亨利的？不要再跟我提他的名字，我永远都不想听到了。其实我之前一直都没有告诉你，我之前已经找到他了，但我发现他有老婆有孩子，对吧？你都知道。早在英国，我跟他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就已经坦白跟我说清楚了。不过那是他前妻，他们离婚5年了，现在只不过是在一起抚养孩子而已。原来他并没有欺骗你，那你们之间就没有障碍了？他没有打算跟任何人再婚，也没有打算说跟任何人保持一个长久的关系。他去英国只不过是为了找寻灵感，而我就只是他众多灵感之一。可是我却把这个当成真爱，是不是很可笑？那未来怎么打算？有没有想好？未来的
事情那就交给未来去考虑吧，反正我也没有打算真的要跟他怎么样，我这不还有易配拖着的吗？可是你哪儿那么多可是啊？干什么？你要可是出一个什么，然后跟易配打报告是吧？关于你跟李亨利的任何事情，我从来都没有跟易总提起过，一个字都没有。我知道。你可以走了。从今天开始，你的工作到此结束。我会去跟易配说清楚。至于你的特别奖金，我会打到你的账户里。不用了，我并没有完成我的工作。我说你完成了，你就完成了。你不是很需要钱的吗？你跟着我干嘛？还不走？没受够我折磨啊？你不是受虐狂吧？我不放心你一个人。不是，我有什么值得担心的？我有家，我有爸妈，我还有一大堆朋友，国内国外都有，我用得着你担心吗？可是你并没有一个人可以让你说出这件事，不是吗？至少要喜悦难过。如果他总为别人撑伞，你何苦非为他等在雨中？喂，我失恋了，你哭什么呀？我也失恋了，好不好？你起码从头到尾从来都没有得到过，可我却是得到过却失去了，你知不知道这样更痛苦？你爱的人不爱你吗？他不但不爱我，他还马上要跟别人结婚了。我是不是比你更惨？他还要祝我幸福。啊，那么惨啊你！不过我跟你说，那个人就个傻子，真的，他就是个宇宙无敌超级大傻子。是我比较傻，我还天真的认为，我还可以让他重新爱上我。我觉得吧，还是我更傻，更惨，真的。我是一个有婚约的人，你呢？你起码说可以选择说未来跟谁结婚。可是我未来的婚姻，我自己都没有办法选择，所以我比惨的话还是我赢了。可是，你真的要嫁给那个从来都不会爱上任何人，那个冷冰冰的冰块人吗？你说什么？你说什么？你相不相信我到时候给他打小报告，说你说他坏话？我跟你说啊，我不会，不能，不嫁给他，因为我们约定好了，知道吧？你知道吗？我们的婚姻中有太多的无奈和必然，我跟易佩就属于这种，所以我们彼此在彼此的心中都很难确定自己的位置，这一点是没有人能够改变的。所以只要不要妨碍到两个人的生活，我们一定会给对方最大的情感自由。可是如果这样的话，你不觉得婚姻就是一场冒险吗？是，就是冒险。你说对了，就是冒险。难道你不走进去就知道是宝藏还是荆棘吗？我永远都不会把自己的感情当做一种冒险，死都不会。所以我才那么渴望爱情。我一定要找到我的真爱，
哪怕是飞蛾扑火，我也要认真的去爱一次。可是我相信，只要你愿意，没有什么是非做不可的。真的呀？没有任何人可以逼你做你不愿意做的事情，没有的。Cheers！ 他的眼神说出他的心，我看透了他的心，还有别人逗留的背影，他的回忆清楚的不够干净。文文，文文，文文，喂，郑凯，你知道赵文文赵家在哪里吗？你把地址发给我。赵文文她不见了。不见了？怎么回事？我回头再告诉你吧，你先把地址发过来。你在哪儿呢？我在赵文文的公寓呢。昨天晚上我们俩都喝多了，我就住在她这儿了。但我刚刚起来，我就发现她不见了。可是手机、钱包还有房卡全都在这儿呢。我担心她会想不开啊。想不开？为什么呀？你先帮我找人好不好？拜托了。师姐，易总，我会和赵家的人确认，你在公寓门口等我，准备好你的理由。知道了，易总。李导演，请问一下，你是怎么想到这个爱情故事的呢？所有的灵感都来自于生活，所有的爱情，你必须用眼睛去看，用身体去触碰，用心去感受。您的意思是说，是您经历了这样一段爱情，所以把自己变成了哈姆雷特，是吗？是的，我就是他。我带着巨大的伤痛，穿越到了英国，遇到了一个拯救我灵魂的人，改变了我悲剧的命运。观众在看完之后，心中都有一个疑问，就是既然爱情改变了命运，那为什么结局还是悲剧呢？因为这个世界上所有的爱情都是真挚热烈，并且短暂的激情，它的出现只是一个偶然，是不可预测的。一旦它变得世俗跟平庸，那它就只是人无边无际的欲望。当我们被欲望吞噬和占有的时候，悲剧是必然的。那现实生活中这一段偶遇也是悲剧吗？它可以不是。停在最灿烂的时刻离开，你才会记得它。你非得在现实生活中也那么悲壮啊？哼，有些凄美，你是永远不会明白的。是，我是 get 不到你加工后的故事。你们想知道加工之前他在英国真实的遭遇是什么样吗？想啊。他当时在英国，时间还没结束呢，李导演，
易总，郑小姐回家了吗？没有。你的理由呢？因为她心情不太好，然后喝了酒，出门的时候没有拿手机和钱包，所以我就怀疑她。你说的不是废话吗？到底出什么事儿了？你为什么觉得他会出事儿？他能出什么事儿啊？文文这几天都去过什么地方？商场、马场、小剧场，还有各种极限运动俱乐部、酒店、KTV、餐厅，就这些了。去剧场。为什么是剧场？你说呢？上车。上来吧。好了。干嘛不让我说？干嘛？你知道吗？我觉得跟你在一起，就好像在演电影一样。有的时候我觉得我是万众瞩目的女主角，可是有的时候我又觉得有点恍惚。好像自己只是你虚构出来的一个人物，不真实，可是很有趣。在我看来，你确实是一个不一样的女人。没有你，就没有我的角色。我知道你够诚实。在英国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你就跟我说你只是为了找寻灵感。我也说过我愿意陪你一起找。过程是挺精彩的哈，因为我从来就没有谈过这种真的假的、傻傻分不清的爱情。有的时候我觉得你是真的，可是你却跟我说，这只是你为了人物创造出来的台词而已。有的时候，我觉得我自己是动心了，可是后来我才发现。我也只是好像在扮演你创造出来的人物而已，你分得清吗？我分不清。还是你觉得说，其实这里所有的感觉，只是停留在故事里，而不是在现实生活中？文文，把那些美好的回忆都留在英国，留在过去的记忆里，不是很好吗？这个人与人之间能够相遇，这都是要感谢命运的。在现实中，你是什么背景，我是很清楚的。我从来不认为我们两个适合在一起。可是我做不到，爱上了就是爱上了，我管它真的假的呢？我承认我爱上了。哎呀，你爱上的只是爱的感觉，不是我。可是没有人给我这种感觉，不是你是谁啊？你现在只剩下盲目的占有，不要再跟我说什么爱情了。从你嘴里说出来，轻的，像是生命中无法承受之轻。不是，你能不能说人话啊？你为什么就不能承认你爱我呢？那些是为了创作。骗！我不信。对你来说什么是重？啊？我现在就从这儿跳下去，我重重摔你舞台上，你觉得这是不是重？哎，你能不能不要撒狗血啊？千万别干这种愚蠢的事啊！你为什么就不能承认你爱我啊？我愚蠢是不是？你明明就是爱我的，你为什么爱着我还不告而别？你为什么别把我顾消失？啊？好。不就是3个字吗？听好啊，我爱你，我爱你。
但是啊，闭嘴。但是什么都不重要。我想要告诉你，我怀孕了。我怀孕了。你说什么？易总。易总，还有什么事情是我不知道的？没有了，全部了。你以为你是他朋友吗？并不是，你是我安排过去的。不是，因为这件事情不单单是因为我答应了赵文文，而是因为我还没有想好该怎么跟你开口。师姐，你搞清楚状况，你根本就不应该存在。我不知道该如何跟你解释这样的情绪在。你向我隐瞒了这件事儿，这才是你犯的最大的错误。可是，对不起，易总，是我错了。易总，待会儿咱们还有个会，要不先回公司吧？确定赵文文安全后，回公司见我。OK？ 知道了。怎么可能没有多余的情绪？易佩，你真的以为你把气氛藏起来，旁人就感受不到吗？我可不是22岁，不会被你责骂几句就委屈的去哭。你和赵文文毕竟是有婚约的情侣，这样的场景让任何一个男人看到都会受不了的。我不相信你可以如此冷血，如此无动于衷。文文，那个傻姑娘还在里面呢。我的妈呀，我眼睛都快瞎了。易佩啊，易佩，你说这让我怎么跟你汇报？哎，只想确定一件事。孩子他真的是我的吗？林鹤龄，你说什么呢？啊，你什么意思啊你？我是文文。你说的什么鬼话？你是不是台词说多了不会说人话了是吗？你以为赵小姐是什么人？她需要用一个孩子来裹挟你廉价的爱？你在想什么呢？还说什么我就是喜欢恋爱的感觉，我是为了创作，滚蛋吧你！你刚刚都听见了？不是你哪儿来的？我怎么玩关你屁事啊！我流血了，我要去医院，说不定骨折了。我告诉你，你别跑啊！我要报警。我告诉你，活该！你现在鼻子断了算对你客气的。你以为你自己站在舞台上特牛、特厉害、特帅、特名人是吗？我今天就是替文文来教训你，你给我记住了。赵文文，你这都什么朋友啊？我告诉你，你别以为你是女的我就不敢还手。你刚刚看见了，是他先动手的。动手怎么了？他先动手，我现在还手是正当防卫。你还正当防卫是吧？我正当防卫是吧？走！来人呐！抓住那2个疯女人！你全都听见了？不是我，是易总，他全都听见了。他什么反应啊？他好像知道你不会跳下去。果然了解我，我当然不会了。虽然说我喜欢玩刺激的，但我还是很惜命、很怕死，好不好？
那你要是怕死，就不要再去玩滑雪了，好不好？滑雪顶多摔碎屁股，死不了。你想学吗？你想学我教你啊。我还是先回去跟易总请罪吧。这一次他肯定得把我给开了。他帮了我这么多忙，而我为了你，竟然什么都没有告诉他。既然他什么都听见了，那你也不需要再瞒了。你放心，我不会让他把你给开了的。就算说他这次非常生我的气，还是要把你给开了，那也没关系。那你就过来给我当助理，工资一样多，怎么样？还是不要了吧，长期的，我可伺候不了你啊，大小姐。其实我又不需要别人伺候我，我就需要有一个人陪我而已。走了。文文，你希望一佩生气吗？不知道。小姐，接下来我们去哪里啊？去衣帽大厦，谢谢。好。嘉诚。我说你刚才打球的时候心不在焉想什么呢？格兰城的项目还没想通啊？那项目早完了，明天还要开研讨会。那你愁什么呀你？我就是觉得，好像自青林回来以后，我感觉我和小晶两个人分别在不同的方向和轨道上努力。你这个叫婚前恐惧症，没事儿。等着哥们儿给你开一个告别单身的大 party， 让你再浪一回。我告诉你，千万别给我整那个啊！我特别不喜欢在人前疯的那种。再说了，我这也不是恐惧。我跟你说，我就感觉吧，好像我跟小晶之间的想法有点不太一样。她最近有些想法特别让我惊讶。这肯定不一样啊！我跟你说啊，这宋姑奶奶我是挺怕的，但是哥们儿，我跟你说句实话。这等你嫁给他之后，哦不对，你俩结婚之后，你就等着去接这个宋教授的班就行了。他估计也就10年就退休了吧。这10年期间啊，你就在城建院里头画画、画图，拿几个说得出名的这个建筑家。行了行了，我打那天起就不想成为宋院长，我也不想接他的班，我只想好好的做一个建筑师，做我自己的建筑。这不就对了吗？所以说和你预期想的不一样。哎呀，计划赶不上变化快呀！当初你和宋小晶谈的时候，也没想到背后有一个岳父这么一个大好事等着你。再说了，想走这条路的人多的是，那是咱宋姑奶奶看不上他们。你啊，就当是瞎摸碰死耗子，捡这么一个大便宜。我问你啊，你的成就感都来自于哪里？成就感，我啊，特别简单，我给你举个例子啊。上周我帮一老大爷老大妈改造了一个旧房子，改完出来一看，真漂亮。我要当时兜里有钱，我就自己买了自己住。就这事儿，我能乐1年。你知道吗？做好格兰城那个新设计以后，我好像就更加明确我自己人生中想要什么。所以，哎呀。行了，你也是9头牛转不回来了。你做什么决定我都支持你，但是呢，有句话我得告诉你：如果你现在真的选择跟他分手了，我不知道你的成就感去哪儿找。想想吧。走吧。哪天再打？再约吧。宋小姐，还有其他的款式，您可以看一下。好。
宋小姐，我们这里还有 PS 合成，可以预先看效果的服务。您可以发您跟您未婚夫的照片给我们就可以了。你等一下，我打个电话。好的。难道又和嘉诚在一起？上次我来试婚纱的时候，有一个女孩跟我一起来的，你还记得吧？哦，我记得那个女孩。我好像还让你给她拍照片了，对吧？哦，对，你要是吗？哦，不用，你就用这个女孩的照片帮我合成婚纱照吧。用这个女孩的脸？对。给我加点水。既然他什么都听见了，那你也不需要再瞒了。你放心，我不会让他把你给开了的。就算说他这次非常生我的气，还是要把你给开了，那也没关系。那你就过来给我当助理，工资一样多，怎么样？还是不要了吧，长期的，我可伺候不了你啊，大小姐。其实我又不需要别人伺候我，我就需要有一个人陪我而已。嘉诚，我说你刚才打球的时候心不在焉想什么呢？我就是觉得，好像自青林回来以后，我感觉我和小晶两个人分别在不同的方向和轨道上努力。你这个叫婚前恐惧症。但是呢，有句话我得告诉你，如果你现在真的选择跟他分手了，我不知道你的成就感去哪儿找。想想吧。难道又和嘉诚在一起？上次我来试婚纱的时候，有一个女孩跟我一起来的，你还记得吧？哦，我记得那个女孩。我好像还让你给她拍照片了，对吧？哦，对，你要是吗？哦，不用，你就用这个女孩的照片帮我合成婚纱照吧。用这个女孩的脸？对。给我加点水。哦，好。你走，那是不是说明你不开除我了？文文不会同意的。
我跟你说啊，怡总，你真的好了解赵文文，你知道吗？刚才我送她回去的时候，她也跟你说了一模一样的话。那你觉得他有能力摆平这件事吗？站在你的角度来看呢，不能。但是呢，你知道那个男人吧？他其实一看就是一个非常没有担当、没有教养的男人。文文现在已经看到了，我相信他一定可以想明白的。只是吧，你也知道，女人在飞蛾扑火的时候，往往就会失去理智，做出一些自己都会觉得莫名其妙的事情。但一旦冷静下来之后呢，我相信他一定可以做出最正确的选择。你是说你自己啊，还是说赵文文？把急救箱给我拿来。1个小时以前，你给我汇报的是全部吗？绝对，绝对是全部，所有细节都没有落下。全都把酒戒了。这，只能要易总自己命令他了。易总，急救箱来了，急救箱来了！你怎么了？啊，你没事吧？给，用哪个？有点凉啊。师姐，你手怎么了呀？哎呀，这就是你的不对了。你这犯了错误，你也犯不着摧残自己的手吧？易总，张凯在上班的时候，他看热血漫画。喂，我是在关心你，当着易总面你打我小报告。还好，骨头没什么事儿。漫画出到多少回了？报告易总，出到278回了。哦，对了，易总，刚才外头送来一个信封，说让您亲自拆。我检查了一下，应该是硬纸片吧，没有什么安全问题。我竟然看到有一个人在偷拍赵文文和李亨利，全身黑色，黑帽子、黑衣服、黑鞋子，穿得跟个黑衣侠一样。果然拍的是赵文文啊！谁呀？一个穿着全身黑色的人，还戴着棒球帽。那天就在咖啡馆门口，就逮着赵文文拍。你都看见他拍了，你不抓他回来？那天我的注意力全都放在他晕倒的事情上了，我马上就送他去医院了，没顾得上。你觉得这是谁干的？这还用猜吗？明天就是格兰城配套设备的定夺会了，这个节骨眼上送这种东西来，很明显是在威胁咱们呀。所以施一清东想利用赵文文的事儿，在格兰城项目上反将一军。如果是真的，那专家评委会会不会已经被他们打点过了？那还用说吗？可是这样的话，对你们的努力实在是太不公平了。你不会妥协的，对吧？这些照片，我们3个谁也没见过，千万别告诉文文。知道了。小静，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小静，
我以为我已经很努力了，可是……到底怎么了？我一直觉得我们2个人很快就要结婚了，他就能把触角伸向易总。可我没有想到，他什么都想要。他得不到的，也不让别人幸福吗？嘉诚，这个女人太可怕了，再这样下去，我怎么能够踏实啊？小静，你能不能不要在一件事情上一直在闹情绪？燕斐今天跟我说了，我们2个有可能是婚前恐惧症。可我真的在想，我们2个是不是应该静下来想一想，想想这到底是不是我们2个想要的未来？你什么意思啊？我怎么听着你好像后悔了呢？我问你，我如果大学毕业，没有宋教授直接给我推荐到城建院，而是自己做了一个小作坊去做设计工作，生活窘迫，可能要3年、5年，甚至很多年以后才能被勉强的称作一个设计师。那么我们未来……好了，你别说了，根本就不可能有这种假设。我不可能不是宋凯之的女儿，你更不可能不是我的未婚夫。现在我们家的机会、条件、关系都有了，你就当成是你的，直接拿去用就是了。你不要听高彦斐瞎说，他那创的什么业啊？他要是没关系，他创个屁啊！他背后也是有人支持他的。你跟他不一样，你爸妈在清理，你们在设计圈没有关系，所以你现在就应该踏踏实实在我爸那儿，这才是你唯一也是最好的出路。小晴，你是不是觉得，如果我离开你，我什么也不是？这不是觉不觉得，我觉得这没有什么不好的。反正这件事不能就这么算了，这种靠男人上位的女人太可怕了。叶嘉诚，你必须离他远一点。请。这就是英国来的设计师。哦。外来的和尚会念经嘛？好 ，OK。董事长，董事长。为了这个格兰城的项目，说句老实话，我真的是操碎了心，整夜的睡不好觉。所以呢，我特意跑到了英国，请到了业界的大师查尔斯先生，来为我们这个项目出谋划策。开始了没有？好了，接下来呢，就请2位设计师分别的来阐述一下你们的理念。在座的各位前辈，大家好，我是城市建筑设计院的设计师叶嘉诚。我的设计理念是极简环保的邻居，第2个家。大家可以通过 PPT 看到，我对中央配套的一个设计是硬成一个椭圆体，总共6层，地下2层，
地上4层，顶层会有阳光玻璃顶。整个中央配套设计应该有3个出入口，每一个出入口都会有玻璃长廊联合组成，其中一个入口向内延伸30米，则可直通小区中央内部。中庭的亮点是一个玻璃旋转楼梯，它由藤蔓盘绕，在一个阳光正好的午后，阳光直接打入楼梯间，藤蔓可以随着楼梯一起盘旋向上生长，它可以越爬越高。效果怎么样？这样给小区带来了循环的生命力。同时，彩虹管道作为这个中央配套的一个外部设计，也将成为非常经典的地标性设计。我相信有很多的业主会跟他的朋友们说：“我在彩虹路边等你。”而且这些和留白的玻璃外观设计形成了非常大的反差。还没有什么反应啊？那你觉得呢？我觉得很牛掰啊！公司送我套格兰城的房子吧。那就好。我相信，作为第2个家，实用性和舒适性则是我的优先考虑。可是我喜欢没用啊，专家和股东们喜欢才行啊。谢谢大家。好。Cheers。Thank you. It's fantastic. Thank you. I love it. It's your turn. Thank you. Thank you. Dear respected, my name is Charles Bean. It's a pleasure to be here today and introduce to all of you my concept design. My concept design is about the London... 查尔斯的怎么样？就是一个带有英式古典风格的小城堡，没啥意思。那你觉得我们有优势吗？ Like I've mentioned before, they are all different styles with different concepts. 比叶嘉诚的要显眼一些，因为最高处有6层，是瘦高型的，有点大笨钟的样子。易总怎么看？ As you guys can see, like I've mentioned before, they're all different styles with different concepts, and I believe you will like them all. 我哪知道啊？他面无表情，听起来很认真。我怎么有一种不好的预感？ It is unique and special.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你们怎么看呢？各有千秋吧。还是由专家说说吧。我个人比较喜欢第一个叶设计的方案。这样吧，要不然咱们就别墨迹了，咱们就直接打分，10分制，请3位专家给出2组数字，咱们取一个中间的平均值，怎么样？好。好，那我们就来按照青东所说的，请专家给出2个作品的相应分数。你看看啊，不想播种。请亮出叶设计的分数。请亮出查尔斯的分数。哎呀，还是查尔斯技高一筹啊！确实，也没差多少。英国来的就是不一样啊。这个结果呢，我赞成。第一个设计呢，我觉得太简单了。败了。当然了。它也有它的亮点，但是以这种人文和环保为考虑的，这无形中呢流失了咱们这个项目所需要的华丽呀。我就听说澳门那边正在建一个什么威尼斯人，哎，咱们可以建一个小伦敦人嘛，挺好啊。
这人啊，一看就记住了。再说了，这格兰城啊，就是个标准的住宅，业主们呢，也大多数是普普通通的工薪阶层。你跟他们说环保、生态循环，以及这个极简主义什么的，他们懂个屁呀！不好意思，在座的各位前辈，我想说两句。这一次，我首先要感谢易茂集团能给我这样的一个机会，让我去挑战学习。其实商业领域的设计，我接触的并不多，这次机会对我来说受益匪浅。刚刚这位前辈所说，工薪老百姓不在乎生态以及环保，这一点我非常不认同。我认为生态环保是一种生活方式，更是一种生活态度的普及，不应该有偏见。纯钢筋和水泥的建筑，它没有生命力，就是再普通的住宅，它也是一个家。伦敦虽奢华，但它毕竟是异乡。你说的这些没用，你就是个设计师，也一样，不懂市场，不懂生意，别扯那些没用的理想。哎，你的设计就明显比查尔斯设计的工期要长啊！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要的是在极短的时间内，去解决这个危机的基础上，再来吸引别人的眼球啊！什么异乡不异乡的，只要新鲜漂亮就可以了嘛。黑总，你觉得呢？我相信3位专家给出的结果。舅舅不远万里的把查尔斯从英国请过来，为了我们这个项目，自然是有他的道理的。易总也没反对。喂，宋教授，我下午就赶回去了。您都知道了，我没事，那我下午去找您吧。拜拜。嘉诚，你不要在意啊，这个会议一点都不公平。你上去吧。我陪你待会儿，我就上去。我没事的，你走吧。那好，我不吵你。不过你真的不要往心里去。虽然我知道你对待你自己作品的评价很在意，但刚才在会议室的那些人根本就是一些生意人，他们不能代表所有人的。他们不用代表所有人，他们代表他们自己的意见，我的作品就不会被采纳了。为什么会有这个照片？我不知道，我还想问你呢。我根本不知道这照片是什么。这照片什么意思呢？这照片不是你弄的？当然不是。我知道了。上去吧，我走了。易总，咱们就这么轻松的让易新东占上风了？这董事长还把赵总给请过来了，这是为什么呀？这不明摆着让他看你笑话吗？这会不会跟赵小姐的事情有关系啊？哎，这不是让易新东一箭双雕了吗？他巴不得破坏你跟赵家的关系。我就是要让他得逞。什么意思啊？他露出的尾巴越多，外公看得就越清楚。我们只需要静观其变。你说，这易秦东到底知道多少关于赵小姐的事情？这就不好说了。易总，
我想跟你谈谈。师姐，我知道你要说什么。那你为什么还要纵容这样的不公平发生呢？谁呀？叶嘉诚啊？傻子都能看出来，这件事情根本不是在设计上出现问题，而是你们这些大老板根本就理解不了作为一个设计师的心血，还有他专注在这件事情上面的精力和时间，包括激情。我们这种大老板，我真没想到，你也是不在乎的。师姐，这我们跟设计院合作是有正规合同的，他工作，我们付酬劳，咱们又不是没给钱，你替他着什么急啊？这不是钱的问题。OK， 这不是钱的问题，也不是设计的问题，那你还有什么问题吗？我为什么要在乎呢？我们这种大老板，为什么要在乎一个建筑师的挫败感？师姐，如果你再因为情感，或者说因为你的冲动影响到了工作的话，即便是赵文文给你说情，对不起，他不要做人。怎么样？是不是感觉受到了打击啊？确实很被动。这件事情有它本身的游戏规则，其实集团的内部斗争也很正常。可凭什么我的作品要牺牲在内部斗争中？哦，你不必把自己当成牺牲品。我知道，失落感你一定是会有的，但是还是要尽快的调整过来。设计院未来的好项目有的是。不要计较一时的得失嘛，孙老师，我做设计是希望把它从纸上变成现实。不要太理想主义。其实每一个设计师的家里，那都不知道堆了多少非常优秀的图纸，而没有被建造出来。随便拿出一张来，可能都比现在的要好得多得多。只是它不一定适合现在城市发展的需要，或者说是不适合地产商赚钱的需要嘛。可是我的设计又没有违反他们的项目需求和定位，而查尔斯他只是随随便便拿了一个英式的建筑过来，一点诚意心意都没有。只要易茂他不在乎，他敷衍了事和你也没关系嘛，你就不要再纠结了。之前，易佩和我交过底了，易茂刚刚涉足地产，只要根基打得好，未来项目有的是。我们设计院根本又不缺项目。易茂只是一小单，维护好关系，目的就已经达到了。易佩这次欠我一个人情，未来有机会他一定会还上的。我明白了，这些门道和设计本身并没有任何关系。嘉诚啊，你很聪明，不过也不要只沉浸在自己的设计世界里。关于你自己未来的定位，你该好好想想了。好了。晚上啊，我有个饭局，跟我一起去。要见的是几个非常重要的人物，你也认识认识，或许对你的未来很有帮助啊。来吃点。谢谢阿姨。小姐，来，你也来一点。谢谢妈妈。阿姨，等您身体恢复了，你也教教我做菜吧。小姐这明显已经出师了，她烧的菜好香啊！这是小事，你常来，阿姨教你啊。阿姨啊，是担心石姐，你看她工作这么忙，身体会不会累垮啊？可不是嘛。今天呢，我带了红豆奶茶，等一下小客呢就喝一口。小姐，小姐。小姐，有心事啊？想什么呢？哦，你今天别回学校了，就住这儿吧。本来我也没打算回去。来，那我妈交给你了，等一下别让她洗碗，我出去一下，回来我来洗。你怎么又出去了呢？你们公司也不能这么用人呐。阿姨，不用担心。
不一定是公司的事儿哦。哎，看样子这红豆奶茶就我一个人喝啦。来，干一个，来，来，小叶，我单敬你一杯。来，小叶喝一个啊！哎，小叶真是海量啊，好酒量啊！宋院长，来，哎，我敬你一个，来，加上我，宋院长，来，干！宋院长对小叶这么喜欢，夸他没边儿了。你没听说吗？啊，小叶是宋院长的准女婿，城建院未来的接班人。说是设计部优秀青年设计师，好听吧？哦，这样啊，我说呢，看来这个小叶啊并不简单。宋院长对他的女儿那是没话说的，先搞定他女儿，然后呢搞定宋院长，这样呢就可以背靠大树，平步青云呢。听说他格兰城方案没通过的事儿，也让宋院长给压下来了。哦，看来这小子也没啥本事，徒有虚名，只会抱大腿。他抱谁的大腿呢？宋院长的女儿那可是有名的大美人儿，便宜都让他给占尽了。明白了。哎，嘉诚，你怎么出来了？是不是来接我的？我不想进去了。怎么了？结束了？没有，宋教授还在里面。你进去吧。嘉诚，我知道你在艺贸输了很不开心，不过这又不是什么大事，别太在意嘛。那你觉得什么才是大事？里面的饭局对你来说才是至关重要的大事，这关乎你未来的发展。好了，我们进去了，别让叔叔他们等太久。走。别想了，嘉诚，有得必有失。我觉得这也是好事啊，刚好你可以跟我踏踏实实准备英国的设计大赛。再说了，院里的设计项目那么多，你想做哪个，我让爸爸推荐你做不就好了？不就输了一个配套建筑的设计吗？没什么大不了的。我出去透透气，你先进去吧。哎，嘉诚。谁？赵小姐你好。易总派我来取点东西，我可以进来吗？谢谢。取什么？啊？原来他不想让我喝酒啊！你回去告诉他，我喝多少酒跟他没关系。不是，再说了，你们把这些酒全部都拿走，我自己不能买啊！幼稚。赵小姐，你别激动嘛。我觉得你说的话都对，不过呢，你刚才说的，我觉得你最好给易总亲自打电话说清楚。哦，对了，易总让我给你带一句话。他说：“让赵文文尽快解决所有的事情，因为已经有人知道了。”不可能，除非石简说出去。赵小姐，你已经被人跟踪了，易总很担心，你得收敛点。他要是担心我，早就自己来看我了。易总晚上有一个很重要的会议。再说了，易总能让我来干这样的事情。以他的性格，这种关心已经很明显了吧？没什么事，我先走了。等会儿，你回去告诉易培，你叫他不要担心，很快我就会解决所有的事情。OK， 拜拜。
原来二位都认识啊！啊，都是常客。吃好了，我送你们水果啊，慢慢吃，有需要叫我啊。谢谢老板。好。那张合成的婚纱照，不是我。我知道。还有今天衣帽的那个结果，也不是你。我也知道。我知道应该是我的台词，你怎么知道才应该是你的台词？快趁热吃吧。你宁愿是因为设计的不够好而失败，对吗？对啊，不够好或是不对，我可以不断的去修改或去完善它。我觉得你只是想做一个单纯的建筑师。但就现在这种情况继续发展下去，恐怕不行。其实不难。你不了解情况。我不了解不重要，但是比起你的理想和你想成为的人，那些更重要，不是吗？我看过你的研究生毕业论文，那些你自己写的内容还记得吗？过去这么久了，你最初的理念，总有一天一定会实现，相信我。马上到了，不要睁开眼睛哦。还没到啊？到了，准备放手了。嗯。3、2、1。哇！怎么样？这是……那我是我工作室的运营总监。恭喜李嘉诚，终于达成了愿望。现在不是还有你吗？是我们2个人的愿望。只要你不放弃。他们就这么把格兰城的香火拱手相让了吗？评选结果都已经出来了，板上钉钉的事儿。哎，这易新东横插一杠，也算是插成功了。他一心想跟我们作对，鬼知道还会发生什么事情。可是我们都知道，我们喜欢的是叶嘉诚的设计。易总就这么轻易的答应了，他连反驳都不反驳，争取都不争取一下。我知道你有情绪，我也有情绪。可是咱们有情绪，咱们得控制住。易总告诉过我们，要顾全大局，必须放弃一小块阵地的得失。Do you understand？ 所以就要为了他们的大局来牺牲我们，是吗？你知道叶嘉诚对待这个设计有多么的用心，多么的努力吗？这个结果根本就对他不公平，太让人寒心了。对，是太让人寒心了。可是鬼知道那个易钦东花了多少钱把那个英国王子给忽悠过来。又花了多少钱摆平那些所谓的什么什么专家评委？所以那些专家评委，他真的是用心的去评定的吗？他真的是站在用户住户的角度去考量考虑的吗？他们才不会管那么多，因为他们根本不住在格兰城。是啊，所以我们问题就在这儿。真正住在格兰城的是每一个业主，那我们凭什么要去听那些所谓的专家的意见，而不听听业主的意见呢？如果我是这个业主，我当然也希望我可以对我生活居住的小区的环境设施有我的发言权和选择权啊。你说的都没错，可是我天真的师姐，你站在开发商的角度想想，哪个开发商会自找麻烦去问业主的意见呢？业主
众口难调。那为什么我们衣帽不可以呢？